董主教，我叫杜竹生，我从前在驻教廷大使馆服务，现在在辅仁大学教书。首先恭喜你担任这样重要的职务，我也会为你祈祷。您刚才谈到这个教会面临很多问题啊，相对主义、世俗主义，我们在欧洲住了很多年，到教堂去的时候看到都是老先生或者带着他的孙子辈，年轻人很少。就是你刚刚谈的很多问题，就是今天教会要面临很大的挑战。那么我就想，您在你的这个职务上面啊，你怎么样去面对这个挑战？当然，这个挑战是整个教会要去面对的，整个教廷的这个各个部会要面对的。就传信部来讲的话，你怎么样去面临这个挑战啊？第二个问题，我就想到您担任这个职务啊，事实上这个职务跟中国有渊源的啊。如果我的记忆没有错的话，我们的宗座代表啊，当恒毅这个总主教，在宗座代表做完以后，回到这个教廷去，就担任了这个万民福音部的秘书长。所以这个职务跟我们就感觉到非常亲切，尤其您今天担任这样重要的职务，更值得我们庆幸啊！谢谢。好，谢谢你，应该是欠你前大四啊，现在是杜教授啊，我非常同意你讲的话啊，我能够做什么这个问题我对这个问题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把握。我是1月20号到意大利啊，21号去上班了，开始啊。上班以后，我开始以为他们会给我一些短的课程，训练一下怎样去做秘书长，对吧？我不知道你们大学大概有吧？做副校长有一个副校长，做大事大概有一个训练啊，怎么样去做？那我就等了这个课程啊，哪里一点都没有啊，有必要去告诉他们啊？我等他有机会，我就要讲一下。进来的人你要让他就有一个环境去学习了。那这个学习环境就是你每天去上班啊，有会就开会了，有意见就表达了，然后你要去读文件了。我们上班时间呢是早上8点到下午2点，没有中饭时间，一个星期做6天啊，所以除了主日就不做了。不过这个时间表也是算好的，因为你吃完饭以后。3点多了啊，做一些运动，那你可以开始呢，就是去做一些研究。那个时候就别人打电话，就是到部门去找你了，那你比较可以集中起来。我以前的那一些上任啊，他告诉我的哈，他有时候因为一上班打电话啦，有人找你签名啊、看文件啊、什么接待这个接待那个，都是公家的时间。那你要做思考的时间就是在晚上。他说他抓到早晨2点钟啊。我最近跟我的部长他快要75岁了啊。我收到一个文件要2月14号要交了，那个时候是我们收到是刚好是就是前2天而已。那么我跟他合作，他做一些工作，我昨天第2天去跟他去大家去谈话。原来他前一个晚上他做了1点多，我呢我没有他那么我是11点钟我就去睡觉了这说明呢就是在这个工作上面我有很多地方要去学的。所以不过我很注意你所提到的，就是怎么样面对这些挑战我觉得呢各地的教会呢都很有特色的。比如说非洲教会，他们那种礼仪精神啊，然后他们的那个团体都很强烈的那种接待的精神但是有一点呢，他们是有很大的困难。比如说你要他们的修女或者神父过独身生活基本上是困难。困难不是因为人有性欲的问题，是文化的问题。觉得你一个人孤零零的还没有伴侣觉得你很可怜准备要做一些事情为你吧。所以这个社会文化不是因为人有性欲的问题，因为性欲已经是大问题了第二点
看看你在中国你说有这个，但是中国人的教有的非常的坚守自己的。假如一个结婚的神父，你上台试试看，把你从祭坛拉下来了，你没资格，因为你过一种不守不慎的生活了。所以我刚讲这些例子说，非洲有他们的一些文化，也有很积极的贡献。中国人也有他的不同的文化里面在亚洲里面呢，传教是比较辛苦的，因为我注意到，亚洲所提供的在教会里面的服务呢，大部分的人都很愿意接受的我们在巴基斯坦在一些回教国家里面办一个学校回教徒也来，谁都会来。为什么？他知道那个教育好在一些地方，连共产党的子弟们也来天主教学校里面去学习，因为知道天主教的学校好我们香港或者你们在台湾也是有很多的天主教学校办得非常，很多人来的。但是有一个问题，为什么他们不信教？只是接受你的那一套理论，你的所讲的价值信教是另外一个问题我还是在找寻答案。不过我的潜意识之中告诉我呢我们的文化，父母亲所传留给我们的那个很难改的，真的需要很多天主的恩宠不过当你一旦改了以后呢，你看看一些国内的教会当年呢，在50年代教会受压迫的时候，很多人很担心，很多教友会被教不过我们的教友给我们一个很高贵的榜样，为历史写下金色的一页当我们相信以后，我们真的很认真的持守自己的信仰。有关杜教授的问题呢，我会记在心头怎么样去面对这种的挑战不过我们是有一些实际的力量，我们是有教友，有一些人他相信这些见证非常重要。刚才我提到若望保禄二世当他被人家去暗杀的时候他受伤他病后去那个监狱里面两个人谈话20分钟，没有其他的人你看对整个世界给多好的榜样。我们确实需要榜样去好像是反对那种的潮流因为在我们的社会上面这样去换术的人是非常非常难有，但是我们有人是做得到，而且大家也看得到。谢谢你的提问。好，还没有要请问的，请。总主教您好，我在辅仁大学担任宗教辅导工作，向您请教，我们的华人教会在普世教会里头，它有没有一个特殊的使命？你怎么样看华人教会在普世教会的特殊使命？还有我们华人神学的发展，您刚才提到的资料库，还有我们的华语神学的词汇这个部分，那它牵涉到像在中国教会，它在发展的一个叫文化基督徒的一个路线这个文化基督徒，它跟所谓我们的汉语神学或者是建构本位神学这个部分，您会怎么样的诠释它？谢谢。谢谢你吕老师的问题不过你提问呢那个复杂程度超过我们所回应的因为你后面也提到一些汉语神学啦，有文化基督徒啦，有一些不同模样的表述有关我们的信仰，有关这些表述，有的时候那个表述者本人也没有信仰的他只是表述他以为人家所相信的东西而已了
不过你前面的那个问题呢，就提得很好的，就是有关除了这些资料库以外啊，这个传教这个华人教会，它有什么特殊的使命或者有什么特色啊？华人教会啊，我很难去定义它，因为我去参加过美国的一些天主教的团体，澳洲的也去过啊，看一下意大利的也去过，然后在很多不同的地方，连着韩国有一些华人的教友团体啊，他们的生活形态呢都有很多很不同的共同点，大概他们是华人吧。那么你说作为华人，他们是不是一定会华语呢？有很多其实不会的。现在你看看多伦多一些他们硬的要我用广东话跟他们去年轻人去讲一些推行了，因为他们说是我们是华人教会啦，要用广东话讲啊。其实看看这些年轻人呢，他们真是方块字多几个都不懂的。有一次我说那个成语“目中无人”啊，我问他那个“目中无人”那个“目”是怎么样写的，他说是木头的“木”，然后他整句都不懂了啊。所以突然之间我发现，我对面前的人一直在广东话，究竟他懂什么呢？我的意思说，很难去定义什么叫华人教会的团体。不过，我们教会是很有所谓普世教会与地方教会的这个分别，而且它的融合啊。地方教会其实也是普世教会，不可能没有普世教会在的，因为它只要它开放啊，跟其他教会联合起来。他不需要跟每一个教会写信，我现在跟你联合起来，我韩大辉在当主教的时候，我不要写给这里台湾所有的主教啊，也不要需要写给香港主教，我现在跟你共荣，日本主教我跟你共荣啊。那万一有人说我不认识你，不愿意跟你共荣，那我当不了主教了，对吧？所以最后呢，你要通过教宗他这个职位啊，保禄当年他皈依了，他开始讲福音了啊，那人带他去到博多禄那边去，让博多禄去肯定他，他有没有去别的宗徒啊？别的宗徒都跑到别的地方去了，怎么跟他去共荣啊？所以通过博多禄是非常重要的。博多禄不是个人哦，博多禄他是宗徒之长，没有宗徒他怎么样做领袖啊？所以是一个团队。当耶稣他说，在这一个博多禄在这个磐石上面建立我的教会，这个教会连阴间的人也不能攻破它。他是讲一个团队，这个团队一定要以博多禄为首。今天教宗是博多禄的继承人，所有的主教是其他宗徒的继承人。继承人要造成的团队，我作为个人。韩大会可以做这些做事，但是一当主教，那你是跟所有的主教合在一起的啦。所以我们所谓的地方教会与普世教会呢，有一个很密切的内容在。当然我是韩大会啊，我不是刘正中总主教，也不是我们总主教啊，我们每人有自己的特色的啊，每一个教会都有的，在北美的教会与在雪梨的华人教会都有不同的，有的讲华语，有的讲广东话啊，都很不同。教会这光是新加坡里面已经有几个分别了，所以地方的教会是有的。好了，我宁愿去讲华人要有的是什么呢？很宝贵是中国文化，作为华人觉得很骄傲。
因为我们有很深厚的一个文化。作为华人，我们关心祖国，祖国现在强大起来了，无论是在海岸的两边啊。不过你看看，有的有关于人权的问题了，宗教自由的问题，两岸都很有分别的啊。这里有没有很大的自由？当然有了。那你以为这里传教容易吗？一点都不容易。你跑进里面国内啊，你说那边没有宗教自由，某一方面说是没的。但是你说那边传教容易吗？有的地方非常容易，因为他们正在等候，所以很难去以偏概全。但是作为华人，这个“华”这两个字呢，我越来越感受到了。尽管你现在面对的新的一代，他连中文也不会，历史也不懂啊，但是他突然之间发觉，他看到自己的黄皮肤，知道自己父母亲是中国人了，他对中国很有好感了，一定要做一些事情了啊，这个是可以一个动力。所以在不同的地方的教会里面有华人呢，当然就有我们中国文化的共同点，从那个地方去讲起。使命是什么呢？共同的使命，无论是非洲人也好，其他国家的，就有一个让耶稣基督呢进到其他人的生命里面，就是要传福音了。这使命也是传福音啊。华人的中国文化有什么好处？我刚才提了利玛窦的看法，有待学者去多加研究啊。他说中国文化呢是所有文化之中比希腊文化更容易去接受基督的宗教信仰，去接受基督的。那么对这句话我觉得很有味道啊。为什么要深入我们的中国？无论华人到了什么地方，无论教会在什么地方，只要有华人地方呢，一定要讲一下中国文化，不能不讲。因为这个文化说到底是天主给我们的保障，只有我们中国人在这个珍惜这个文化，这种文化才发挥作用，为其他的人都有好处。这个文化的保障不光是给中国人的，它主要是给世界所有的人的。但是中国人把它活出来以后呢，它才能发挥作用。我们中国人要爱自己的文